现在是美东时间早9点，我是主播玲玲，欢迎大家锁定龙吟 FM 频道心灵有约栏目。不论您身在何方，龙吟 FM 邀请您加入我们的大家庭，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，让我们的节目如隐形的翅膀伴您左右，与您同行。每周一至周五早9点，风雨不改，龙吟 FM 心灵有约，与您一起开启美好的一天。亲爱的龙吟 FM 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玲玲。今天呢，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我们能改变的只有自己。我昨天在朋友圈看到这样一句话，改变自己是神，改变别人是神经病。这句话看上去非常的有意思，但生活中何尝不是这样呢？孩子考试成绩不理想，父母会对孩子发火，孩子想要的玩具父母不给买，孩子会不开心。领导手下的职工业绩平平，领导很是发怒，职工呢却认为自己工作认真没有得到相应的薪水，也一样不开心。公交车上，老人认为自己岁数大应该受到照顾，而工作了一天的年轻人呢，却觉得自己也很辛苦，选择无视。其实啊，这些都是期待值没有达到自己的预期而产生的失望，并且引发矛盾不断。但是当我们冷静下来，回过头来想一想，这样子发火生气真的是值得吗？答案当然是否定的。我记得作家马德写过一段话，他说，我慢慢明白了为什么我不快乐，因为我总是期待一个结果，看一本书期待它让我变得深刻，跑一会儿步期待它让我瘦下来，发一条微信期待它被回复，对别人好期待被回带一好。如果这些预期实现了，我会常常舒一口气，如果没有实现呢，就自怨自哀。其实啊，生活中真正带给痛苦的并不是那个人，而是你对那个人的期待，那个期待带给你的痛苦。当你放下了所谓的期待，学着去靠自己，心中自然就不会有那么多的抱怨。所以我们能改变的只有自己。生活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，我们总是习惯地给自己的生活设置了过高的期许，给世界增添了太过梦幻的滤镜，所以我们往往一生忙碌，也只是收获了苦和累，没有任何幸福感而言。人就是这样，心中一旦有了对别人的期待，就会背上心灵的包袱，就会让你活得很辛苦。但真实的世界是很残酷的，永远都不要把期待放在别人身上，因为别人没有义务要实现你的期待。与其被强求不来的期待所困，倒不如先改变自己，活出自己的主场。好了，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。明天龙吟 FM 心灵有约，玲玲与你9点不见不散。